大家好，欢迎回到小木谈天。今天是2022年2月10号，星期四。今天说两个话题，一个不为人知的冬奥场地占用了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事，一个是关于外国人代替中国队出赛的奇闻怪谈。有媒体报道，冬奥延庆场馆是建在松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前核心区。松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是一个于1985年成立的公园。我在网络搜索关键字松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和滑雪场，找到的新闻大多数标题都是冬奥滑雪场没有建在保护区。这么一看，答案是很明显的。我们以前讲过，在中国很多时候，只要变成问题少年，多问几个问题，才能找到真正的答案。就好像我上期视频讲过的，有一篇文章说挪威缺钱退出冬奥申办一样，这个滑雪场没有在保护区也是一个误导性的答案。我找到这篇中国环境网在2015年的文章，证明冬奥场地选址实际是选在了松山自然保护区。这篇文章说延庆县常务副县长在接受有关媒体采访时表示，为了区域可持续发展以及更好地保护区域整体生态环境，延庆县政府提出了调整原保护区的建议，一是将周边一些具有重要保护价值区域划入保护区，二是将原保护区的部分区域调出，为当地可持续发展提供必要空间，也有利于促进生态环境保护与经济社会的良性互动。那为啥要调整呢？因为冬奥来了，为了当地可持续发展提供必要空间，话说得很好听啊，其实意思是冬奥选址在这里了，要找个理由腾出地方给冬奥。所以真正有勇气的中国媒体报道的题目应该是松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无奈被冬奥割地。中国的经济发展给环境带来的灾难有目共睹啊！中国土地上还有多少自然环境没有被破坏的了？这可是子孙后代如何生存的问题，而不是你有钱就有理的问题。但是为了冬奥的脸面，这些都得让步。在这篇文章里，北京林业大学园林学院旅游系副教授邬恩表示，要把调查数据、分析结论等信息向社会公开，使公众了解这些工程项目开发对环境的影响是否在可以接受的程度范围之内。从现在关于冬奥会场地的关心、质疑、争论来看，目前也许缺乏上述研究、调查以及对调查结论的社会披露环节。说来说去，没有透明的管理和披露机制，说什么都是白费。如果没有媒体孜孜不倦地挖掘真相，老百姓不就只能等着闷头吃亏吗？什么环保简约的冬奥，这就是一场庞氏骗局啊！我上次视频讲到了中国到底是否需要冬奥的问题，参考了冬奥申办成功后到今天为止中国的冰雪运动发展的数据，和冰雪运动本身是否符合中国人实际收入承受能力，还有这种运动对中国实际的自然条件是否契合来讨论的冬奥就是一个烧钱的面子工程。有的网友留言说，为什么中国人生活好了就不能尝试一下奢侈滑雪运动呢？有的网友留言说，冰雪运动也不都是贵的，北方不是好多免费或者便宜的滑冰场吗？这些网友说的都对啊，但是答案不对题啊。中国有钱人愿意尝试什么运动就尝试什么运动，没有人阻止啊。但是要动用巨大的百姓的纳税钱，说是要把3亿人带到冰雪运动这件事情，是不符合中国国情的胡扯啊！典型的公器夹带私货呀！不仅不能达到他们宣传的目的，还把本来可以用在教育医疗脱贫的钱烧掉了。哦，对不起，中国已经脱贫进入小康了，中共眼里已经没有贫困人口了。冬奥带动滑冰运动就更加不靠谱了，在东北3省太多滑冰场了，很多河水冬天结冰也变成了北方人滑冰的热门场所。当自然条件符合的时候，顺其自然，民众或多或少都会自动参与到这种运动中来。我去香港也看到室内滑冰场，中国南方应该也有些室内滑冰场所，那都不是免费的。南方的冰场要有长期的维护成本，用冬奥增加民众对滑冰的热爱。但是自然条件符合的地方，人们早就在滑了；自然条件不符合的地方，在民间商家早就在做调研了。也要考虑喜爱滑冰的群体是谁，是不是可以长期消费，成本和收益计算下来，划算的早就可以做了。毕竟滑冰场跟滑雪场的投资相比，那是天壤之别啊！在现有滑冰场已经处于民间平衡的情况下，
还需要国家主导花几百亿美元来带动需求吗？所以归根结底，为什么中国需要冬奥这件事情就没有弄清楚？不仅没有全过程民主，就是个全过程不透明，预算不透明，占地合理性不透明，中国国家收益不透明。除了搞了个面子工程，大家一时享受之外，还得到了什么？难道就是消费了个寂寞吗？是啊，奥运会大多都是亏钱举办的，所以人家挪威不要办嘛。但是像中共这样在中国最不需要的时间、最不需要的地点，搞了个投资和收益严重不成比例的，还真的没有。不仅仅是这个消费啊，大傻逼要继续，别的国家才愿意来冬奥露个脸。习近平2月6号与阿根廷总统会面时签署了备忘录，宣布阿根廷正式加入中共"一带一路"倡议，将获得中方230亿美元融资。普京2月4号下午才飞抵北京，与习近平会谈，签署了近20份合作文件，涉及1000亿美元大单。随后又不给面子缺席习近平为各国嘉宾举办的冬奥宴会。根据网易2月6号报道，普京4号晚上参加完北京冬奥会开幕式之后，就乘坐专机半夜出发回国了。普京就是来打个酱油，顺便捞一笔就走了。习近平在1月25号与中亚5国达成协议，并宣布未来3年向中亚国家提供5亿美元无偿贷款。这5国元首才答应出席冬奥开幕式。这些外国领导人来吃饭还打包，把中国人辛辛苦苦赚来的钱都带走了，这不是倒霉催的吗？这次奥运会备受瞩目的就是众多外国运动员变成中国人参赛了。在美国出生长大的18岁的谷爱凌代表中国队在自由式滑雪大跳台赛中夺冠。中国党媒此前曾报道，谷爱凌在15岁那一年成为中国公民后放弃了美国国籍。奥林匹克官方网站上1月份的一篇文章中提到她的双重国籍。请问你们谁在撒谎呢？国际奥委会要求运动员必须是其代表国家的公民。为了摆脱这个尴尬，有媒体引用中共司法部2020年放宽了外国人获得永居的规定，让在体育、科学、文化等领域获得国际认可的外国人有资格申请永居，说谷爱凌似乎适用此规定。中共领事馆也表示，谷爱凌和其他4名运动员都是通过此程序获得代表中国参加的资格，这不是混淆视听吗？奥委会规定必须是公民，什么是中国公民呢？咱们就拿出在中国的定义，参考百度百科。根据现行宪法第33条第1款的规定，凡是具有中国国籍的人都是中国公民。同时，国际法第5条规定，父母双方或一方为中国公民并定居在海外，本人出生时即具有外国国籍的，不具有中国国籍。国际法第7条规定，被批准加入中国国籍的，不得再保留外国国籍。我们就抠法律定义可以明白了吧？很简单啊，秀出那张中国护照就可以了嘛。谷爱凌，请大声说出你的国籍吧。现在可不是个人身份认定的问题，而是一个国家荣誉问题和法律问题啊！赚了那么多钱也不秀出护照，节目效果也是没有做到位。在国际媒体一再追问下，中共拿出了一个永久居民来搪塞，那中共已经违反了国家奥委会规定。如果谷爱凌没有放弃美国国籍，她不可以代表中国参赛，所有比赛结果全部取消。事情本来就这么简单。谷爱凌有一个很巧妙的说法：当我在中国时，我认为自己是中国人；当我在美国时，我认为自己是美国人。年轻人可不能这么任性啊！你是哪国人不是自己认定的，可是有法律保护认定的。在这样重大问题上闪烁其词，国际奥委会也不过问。中共在这种问题上玩火，可是玩大了。今天为谷爱凌庆祝的中国人，如果知道他们是借助一个美国人给中国赢得奖牌，骗取了国人的热情，这如何收场啊？或者美国移民局干脆说，由于谷爱凌坚称自己是中国人，而且代表中国参加奥运会，因为中国禁止双重国籍，请谷爱凌尽快回来办理退美国籍手续，那谷爱凌会如何选择呢？抛开国籍问题，谷爱凌开始积极为中共站台，俨然变成了党的工具人，照着剧本说话。其实18岁的她不一定知道自己在说什么，也不知道自己做的这一切将要承担什么后果。中共派出的北京冬奥运动员中，来自外国的运动员众多，除了朱毅、谷爱凌，中国男女冰球队1半以上的选手是归化球员。奥运会这么大的场合捅出大娄子，
这些运动员早晚是要回到本国训练呀，他们今后出入境都要办理手续呀，他们也有亲戚朋友，一起训练的队友啊，纸怎么能包得住火呢？中共敢冒天下之大不韪，不计成本不计后果这样玩火，这种心态就是今后也没什么日子过了，能过一天是一天，能骗一日是一日，简称末日心态。一场声势浩大的闹剧搞出来了，你愿信不信？反正今后中国百姓的日子如何，将来会有什么丑闻，他们才不在乎呢。被利用了的运动员们可能风光了一时，当你们有一天无意中摔倒，拿不到奖牌的时候，悲剧才真正到来。好了，喜欢这个视频就请在下面多多留言、点赞、分享，订阅小木谈天油管频道，也尽快加入小木电报频道，不要错过视频通知。想要赞助支持小木的，置顶留言也有赞助链接，因为有你一路同行，我们下期再见了。